其实全世界不要信耶稣，我还是要跟随耶稣。我今天很高兴看见有两位很久没有来的，我们常常想念你们，但是呢，我们不会去追你们，因为恐怕你们有时候有些事情，信耶稣是自由的。最近呢，我收到一些报告，我们教会常常收到这些无聊的东西。在这里附近有一个牧师说人家是异端，人家告到法庭去，然后他又害怕。其实你说人家是异端呢，你告到法庭也没用的，因为美国这里宪法是言论自由，所以但是呢他害怕，所以他请律师，那律师给他要他15000块，他打赢官司还是要付15000块。这些律师也不对的，他应该不收钱才对的嘛。 OK， 我不管那些，我就几十年前我就发现说人家是异端是不好的，虽然是人家告不了你也是不好的，应该是没有爱心，所以我改说他们所说的连教的名字圣经没有记载，这是现实，有就查出来看，没有就没有，也不要再多说，不需要吵架，有就查出来看，那我就认错。如果你查到了，你要趁着现在他们还没有胆量把他们名字写在圣经里面然后查给你看，将来可能有人这样做的，他自己把名字写在里面说啊好了在这里。OK， 现在还没有，感谢神恩典。总而言之，神就是爱，什么意思？假传道人呢会告诉你，单单告诉你这方面的故事。凡认耶稣为神儿子的，神就在他里面，他也住在神里面。这是什么意思？得救了的意思。若你在神里面，你一定得救了。所以这是得救的意思。若你肯在人面前承认耶稣是神的儿子，你就得救了。这就是神爱我们爱到这个程度，就是你犯罪之后神也爱你，那是对的，但是要把你洗干净。 OK， 不是说连你的罪恶都一起爱来。假传道人呢，只会说朋友请来跟我们一起承认耶稣是神的儿子，叫你们都可以因为这样承认耶稣神儿子就得到救恩了。使徒保罗、彼得也是这样说，他们还有经文根据的，但是呢没有前后，他们的经文是不管前后文的，就是这一句在中间抽出来。如果你们有朋友啊是这样的，你就要麻烦你就离开他越远越好。 OK， 因为这种人是专找你麻烦。使徒保罗和彼得也他们说啊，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是有这个经文，我也知道，这是使徒行传2:21，罗马书10:13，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我还知道在旧约约珥书2:28里面用出来的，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这两处地方有不同的解释，有不同的结果。我知道他们会用，但是呢他们也不知道前后文是什么意思。好，神爱我们的心我们也知道也信，神就是爱，是约翰一书4:8还有16，我今天用16也是在4里面，8是这样讲，16也是这样讲。住在爱里面的就是住在神里面，神也住在他里面，那就必然得救了，这是他们的意思。这是英文的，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总而言之，我告诉你这些经文呢，假传道人呢单单会告诉你，抽出来告诉你，这是罗马书5:8，还有主耶稣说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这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这些圣经全世界信耶稣几年的人都会背的，
但是我中国人，你看，我再告诉你，中文没有翻译清楚 ，for God so loved the world， 所以他这前面应该因为神爱世人。OK， 总而言之呢，他们就用这个爱。假传道人只会对你说，就算你坏到十字架上的强盗那样坏，耶稣立刻救你，耶稣亲自立刻救你，你不要担心。今天你要与我同在乐园里面呢，你必定得救了。还有扫罗自己也说，以前他是叫扫罗，后来叫保罗，他是罪人里面最坏的那一个，他坏到犯罪做里面最坏的那一个，神也拯救他。所以只要你肯信耶稣，因为神爱你的爱心无限的大，神的爱是无限量的，所以你就必然得救了。这些假传道人就单单讲这方面的啊，我这个特别有五个心在前面，就是特别要注意，你是否知道什么样的人常常需要引用爱的经文？你知道什么时候孩子说，妈妈你都不爱我，每天就说，妈妈你爱我吗？为什么他常常要妈妈爱，要妈妈讲他爱他，常常要讲爱，就因为他们不听话。不听话的孩子，醒悟过来想一下，哎，还有这些爱的经文，他们都会背的，我们也会背，我们从小在教育里面就老师要我们背，爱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爱是不嫉妒，爱是不自夸，不张狂，不害做害羞的事，不求自己的益处，不轻易发怒，不计算人的恶，不喜欢不义，只喜欢真理。这是爱的经文，全世界都会背。OK， 特别是他们结婚的时候也会背。哦，我最近看见在香港啊，有一位很出名的人死掉了。他们照我知道，他们是不信耶稣的，但是他们在双十礼拜的时候还说安息主怀，我听起来就我跟我他听起来笑笑的，我们也不讲什么了。总而言之，每个人都想要安息主怀。这是我下个礼拜我已经贴上去一篇，但是我觉得另外有一篇更好的，就是更重要的，就是救恩的三段论。OK。我今天早上5点开始有这个意念，你也可以说有这个灵感，所以我赶快把它写出来。我那个经文已经排好了，那个经文已经排好了。这个安息主会是最后那一个段。OK， 我以前读哲学的时候，三段论呢，老师都说我搞的是错的。我怎么搞呢？啊，余晨，先死小心啊，很容易错了哲学里面。人是动物，猴子是动物，所以人是猴子，这是不对的。OK， 三段论里面的 OK， 老师说不对，书里面说不对的，啊，总言之，下个礼拜我们希望一起来搞搞那个，凡是包容，凡是相信，凡是盼望，凡是忍耐，爱永不止息。当神好了，前面就是都是爱，好多都是爱。你肯承认耶稣是神的儿子，你就得救了，因为神爱你，看见爱这么多爱，所以你一定得救，靠着神的爱得救了。但是呢，看这方面的哈，当神做这些的时候，他是爱吗？当神做这些的时候，他是爱吗？耶稣又比喻对他们说，天国好比一个王为他儿子摆设筵席，打发仆人请被召已经请的，拿到请帖的，他们不肯来，叫那些拿到请帖的人，他们不肯来。不过现在这里结婚要请人家吃结婚的筵席啊，很聪明，他先寄给你一封，要先回邮啊，叫你几什么时候，最少2-3个礼拜以前要写回寄回来，你有多少人来复习，然后他们可以预备，这是很好的。总而言之呢，这里是说
有一个王，耶稣讲一个比喻，有个王儿子结婚请人家吃饭，然后呢，哦，还有顺便提醒你们啊，如果你没听清楚啊，记得啊，如果你孩子结婚你请人吃饭，你请中国人呢，他们会寄一点钱帮你付，是不是啊？中国人说出一点钱，包一个红包，帮你一些费用，但外国人没有的，最多是一个卡，一张卡，所以你要小心啊！你请外国人去预备，没有钱收的、啊，因为他们思想什么？他们叫 throw a party， 是因为你有钱要丢掉，所以你有这个请他们吃饭，明白意思吧？ throw 嘛， throw 什么意思啊？丢掉吗？要 throw， 他们都一神记得、啊、如果你爸爸不在这里帮你付款，你更加要小心，你请这么多外国人来，他说你要把钱丢掉的、啊、钱多到要丢掉了，所以他最多一张卡或者打个电话，恭喜你，我会来帮你恭喜你，还要谢谢我，我出席来吃你的饭，给你增加一点喜乐的气氛，他们这是他们的思想 ，OK。所以你要记得啊，牢牢记得，以后我可能不记得提醒你 ，OK。打发人去请这些已经预定请的人，他们不来，又打发别的仆人。你告诉他们，被召的人，我的筵席已经预备好了，牛啊羊啊都宰了，各样齐备了，你要来复习了，那些人。不理就走掉了，他们都忙着要自己的事情去了。其余的人呢，就很邪恶，邪恶到什么呢？拿住仆人，羞辱他们，杀他们。OK， 这是当日两千年前，耶稣说犹太人怎样待他们的先知，有一些不是很多，不是每个，就是有些其余的。拿着仆人羞辱他们，然后呢有些呢把他们杀掉了，那么王就大怒了，发兵除灭凶手，这两个是英文里面没有的，看见吗？英文里面没有，愚蠢的，看见吗？英文有没有啊？凶手这个字好像我没看见了。 OK， 神就发怒大怒，派兵除灭他们，毁灭他们的城市都烧掉。现在我的问题是什么？留意，当神做上面一到三项，请他们不来，我该算啊，请其他人，啊不来也算啊，请到一些呢，把他的仆人凌辱杀掉，那么神就生气了，派兵打他们，完全毁掉。连他们住的城市也毁掉，在这个时候，那神坐像上面一二三项，你会说感谢赞美主，神是爱，爱是恒久忍耐，看见吗？非常好。当神坐第四项的时候呢，派兵把他们完全毁掉，你还说神是爱吗？啊？你还说还神是爱吗？我知道这里有好些，特别是女群姐妹，我很欣赏。她知道这个时候神还是爱，就责备他们了。记得，御史对仆人说：“喜宴已经齐备，只是所招的人不配吃，所以你们要往岔路去。”哦，这个。我差不多忘记这个字都插 OK， 插入口上去，凡遇见的都召来，那些仆人就到大路上面，遇见的不管好坏善恶都召来，筵席上就坐满了客人。这是我们教会的责任是什么？不管他是什么人都来的，都欢迎来的。所以你不要以为世界上的人有一个错误的思想，凡是去教堂里面的人都是好人啊，不一定。
不一定。凡是从教堂走出来的都是好人，也不一定。我告诉你，从教堂抬出去的也不一定是好人。明白我的意思吗？明白我意思吗？张姐说，从教堂抬出去的也不一定是好人，你明白我意思吧？我不再解释了啊，你不明白就算了。OK， 为什么呢？因为好人可以来，坏人也可以来。我们只是希望他不要带个炸弹进来，然后在这里爆炸。OK， 好坏都可以来，就是这样这个意思，这里所讲的。所以客人就坐满了。这样的时候，人都会说赞美主，神是爱，神就是爱，不管他好爱他，不管他多也爱他，这神是爱。有饭大家一起来吃，请你们吃，而且是会最好的东西，结婚的筵席都是最好的东西。王进来看见了，查看这个宾客，他仆人请来的，或者有些人是拉来的。我常记得我们年轻的时候租一个店铺，然后呢年初一我们去布道，人家去唱歌坐落，我们去布道。那个时候呢，我们就在街边呢，凡是经过人呢，我们两个人，我们两个年轻人就一个左一个边，一个右边，抬他两只手抬进去，我们强迫他们亲近唱歌，听到。因为那一天年初一，我们中国有个习惯，不可以骂人。中国有没有啊？年初三十一晚上这里要什么？要记得明天不能讲脏话。所以那一天呢，你把过路的人抬起来。抬到教会里面去，坐在那里，按他下坐在那里，听到他们都骂，不骂人的，只是你放了他，可不可以跑出去 ？OK， 这个经验，什么人都可以来。王进来看了，这有一个没有穿礼服，就对他说：“朋友，你到这里来，为什么不穿礼服？”那人无话可说。圣经这样记载，我照抄的，这个也没有翻译错误。英文也是这样，那王他的仆人请来的，而且说明不论坏好坏都请。但是呢，王进来要查，这个没有穿礼服，就是其他人都知道要穿礼服，连恶人也知道要穿礼服。所以我常常讲这句话，我在这方面我非常现实的。就是坏人来教会也要装做好人，就是有这个好处。所以我常常说，希望他们坏人来这里装久了，习惯了也是个好人。OK， 好像人家吸烟上瘾了嘛，对吧 ？OK， 就来装做好人，装久了也是好人的啊。OK， 总而言之，好坏都要穿礼服。有一个不穿，主人就问他：“你到这里来，为什么不穿礼服？”他无话可说，是什么意思啊？明知道应该穿，但是他没有穿，所以无话可说，这是理所当然这样解释。有其他人要怎么样解释，他自由，我可以这样解释。总而言之，王说：“朋友，你到这里来。”为什么不穿礼服？那人无话可说 ，speechless， 啊，他英文是 speechless。他讲他去这里 ，speechless， 无话可说。于是王怎么对他呢？叫使唤的人说，捆起他的手脚。哇，手脚捆起来好像什么？我突然想到，好像人家抬那些猪啊。是不是手脚抬起捆起来啊，四个脚捆起来，然后用条棍子什么，然后抬起来，是不是在乡下的地方，我常常记得他们这样抬猪上山
我被赶到不上这个台了，手脚捆起来，把他什么丢在外面黑暗里，在那里要什么哀哭切齿，非常痛苦的地方啊。现在我就请教了全世界，我现在可以讲，当神做这件事的时候，神还是爱吗？要想想清楚，神做一件这样的事，一个人不穿礼服就多么大事啊！你可以这样讲，哇，真是没有爱心啊！常常有人说了，常常有人说我这个成员没有爱心，就因为我这辈人犯罪作恶，有时候我也生气起来说，你没有资格引用圣经，因为你不信耶稣。以前知道吗 ？OK， 他们不信耶稣就要引用这些经文。OK， 当神做这件事，叫仆人把他捆起来，好像猪一样丢在外面，哀哭切齿。神做这个事的时候，他神是不是爱？当人子在他荣耀里同将众天使降临的时候，要坐在他荣耀的宝座上，这是讲耶稣，万民聚集在他面前，你不来也不行了。不管你是谁，是人就要到他面前来了。然后呢，他要把他帮忙分辨出来，好像牧羊人分绵羊、山羊，这有绵羊有山羊。王的对左边的，因为我篇幅不够啊，所以你要自己去读，就是马太25:31-41。王又对左边的人说：“你们这些被诅咒的人，离开我去，进入那为魔鬼和他使者所预备的永火里去。”这是第一。这里讲什么？神要把全世界的人都招聚到他的宝座前面，然后把它分开来，得救的在右边，不得救的在左边。啊，你慢慢自己回家去读，得救他怎么说，不得救的怎么说。但是我今天就是要指出这一点，他对左手边不得救的人说，你们被诅咒的人，你告我去到什么地方？到地狱那里去，而且是永远的永活。你永远在地狱里面活啊，这是非常可怕的。今天我的问题是，神做这种事，神还是爱吗？当神做这些事，神还是爱吗？小心啊，各位思想一下，为什么这些事情发生？为什么今天世界上有好多灾难发生？为什么历史上面有这么多灾难发生？为什么？你也可以问，为什么我陈院站在这里这样讲道？为什么你们各位坐在这里这样听这样的道？我可以说，因为神就是爱，这个我们可以说赞美主，神就是爱。我们今天能够自由的坐在这里，自由的在这里讲圣经的道，上帝特别恩待我，在中国好几十个地方，我都可以自由的讲圣经的道。所以我现在已经开始在预备，我下个礼拜那个讲章啊，我可以在北京讲一个多小时、两个小时，因为我可以详细的帮他们分析。各位要思想一下，为什么这些事情发生？为什么写在圣经里面？各位弟兄，这是《哥林多前书》10:1-2，弟兄们，我不愿意你们不晓得，我们的祖宗从前在云下，在海里经过。
都在云里海里受洗归了摩西。古代埃及犹太人出埃及的时候，他们的祖宗在云下在海里受洗归摩西，就是被摩西带领出埃及，并且都吃了一样的灵食，也喝了一样的灵水，所喝的是出于水中他们的灵磐石，那磐石就是基督。但他们中间大多数牧首的，所以我们翻译，多半是有一点问题。它英文是 most 什么是绝大部分。其实照我算了，里面除了摩西，另外还有两个，除了摩西还有两个，其他都倒闭在沙漠里面。神用爱心拯救他们出埃及，神是爱，把他们都毁灭在沙漠里面，神还是爱吗？所以我今天就要大家一起学习神做这些救人的事，把人推到天堂里面的事，神就是爱。神把他们丢在地狱里面去，叫他们倒闭在沙漠的时候，神还是爱吗？看清楚啊，这些事都是为了警戒我们，叫我们不要贪恋恶事，像他们贪恋的一样，警戒我们。所以你也可以这样说，在现实上是看起来是这样。这些下地狱的人，他们可以说神没有爱，但是对我们这些人来说，我们今天听见了，我们今天看见了，读到了，神真是爱。因为这些写下来，他们受这些痛苦，给我们警惕，叫不要贪恋恶事，好像他们贪恋了。所以我们今天看见了，听见了，我们就要警惕自己，不要做那些事。这就是为什么发生，就是为什么记在圣经上，做我们今天的警戒。只是我今天分析给你们听了，给你们看了，世界上有多少人愿意相信，愿意知道体验神对你的爱。OK， 最少对我们，对我这个人，神真是爱。因为有这些历史，有这些灾难给我看见，我常常感谢神的恩典。2000年前他们传道非常危险，今天在亚拉伯国家里面传道也非常危险，在非洲内传道也是非常危险。所以我常常感谢神的恩典。我是在纽约这里，如果有人要欺负我，可以打911，在中国是119是吧？反过来，我可以打911。我常常告诉你，我这个人呢，是有什么事情我就立刻敢解决了。我常常告诉你们，以前有一次来一个大汉，非常大，厉害呀，最少300磅，他是个子大，不是肥的大，那些才厉害呀哈。他在我们门口吸烟，我说朋友啊，这是教会的地方，你不可以在这吸烟。他就把烟丢下来，把它灭掉，非常听话。但是呢，他口袋里面呢又拿出一包烟来，拿一条新的，放在嘴巴，然后点着，然后吸一大口烟，然后烟拿出来向我吹。向着我吹，哇，厉害了。他说：“你要叫我走吗？”烟就向我吹，哇，厉害。我这个人对着这种人呢，我很安静的，我好乖的。在这个情况之下，我都是很乖的，你别哦。
我就走进来打911。那警察听见我说我这里是基督教会，门口一个大汉在那里吸烟，请你们来叫他走。但是呢，要派两个大的个子大的警察来，因为这个大汉啊好大。然后呢，我再出去，哎，某人啊，你要走了。他说，你要叫我走吗？你坐着也不动。我说不是，我要叫你走，是警察要来抓你了。他说，哦，你打电话叫警察抓我？哇，那个时候警察好快啊。他正在你打电话叫警的时候，警车已经到了，两个个子好大的警察下来，一个左边一个右边架着他走掉。 OK， 感谢神恩典。所以于晨啊，你不需要为我担心，我知道怎么样应付这些恶人，厉害。那你们说我这个传道人是讲爱心吗？您说了 OK， 神做这些事情是爱心，神是爱，神做另外一件事，神还是爱心吗？ OK， 总而言之呢，我非常感谢神恩典，在你的这里我可以这样做，我不怕人家要欺负我。OK， 我们要讲爱心，我们要讲正义，神就是爱，神也是正义的。总而言之，这件事情发生，所以我也告诉你，为什么我能够在你们这个地方存留40年，没有人把我吓跑，世界上没有人把我吓到我要跑的。感谢神恩典，我活到今天74了，好开始，哇，很高兴啊。才有人问我，你喜不喜欢回到30岁？我不喜欢。那个时候的我，那一段时间非常痛苦，非常辛苦，我不喜欢。我喜欢今天讲完道了以后，还有余晨啊，还有各位弟兄姐妹啊，何冲啊，他们都在这里，张弟兄啊，里面还有好多弟兄姐妹都在这里帮忙。我觉得很好，很快乐，感谢神恩典。总而言之，今天我们要认识神救人的时候神是爱，神把人灭在地狱的时候神是爱吗？啊，你错了 OK。 但是对我来说啊，这些事，那么我从小的时候在街边长大，那些 年代神是爱吗？哇，我现在才知道神真是爱，就是因为我从街边长大，所以我现在能够这样应付人，明白我意思吗？理解吗？就因为我以前在街边长大，看见这么人怎样欺负人，我还会告诉人，你要欺负人聪明一点，欺负老人90岁以上的，不要欺负小孩子，现实一点，因为小孩子会长大的，你会长老，明白吗？嘿，小鱼啊，你明白吗？小孩子会长大的，你会长老，你老到连这个东西都拿不起来，而小孩子呢，他们长大了你都不认识，明白？所以你千万全世界不要欺负小孩子，听见了啊，全世界听见了啊，小孩子会长大的，那个时候你老了哪一根针都拿不起来，小孩子要欺负你呢，你就麻烦了啊，报仇啊，所以要小心。那我讲这个话是爱心呢，还是什么呢？你告诉我，我就以为是爱心，提醒全世界上人千万不可以欺负人。
人抓不到你，没有办法报应，我们的父神你逃不了的。我们不是不报仇，是神替我们报仇。讲清楚啊，全世界听清楚，我们是不自己报仇，是神为我们报仇。罗马书十二章十九节，你们不要自己报仇，因为深渊在我，我必报应，这是神的应许。我相信我们的神是爱，是诚实，是正义，他说得到做得到。不是好像我们 广东人、啊、讲什么说得到说得到，你明白什么意思啊？说是笨的意思啊， OK， 啊你不知道了，你不明白，那是广东话。但是神呢，是说得到就做得到，而且他言出必行。他说你们不要自己报仇，不要自己伸冤，因为伸冤在我，我必报应。所以我根本就人家欺负我，我们还可以睡觉的。我们也不要行淫乱奸淫，全世界现在最普遍的一个罪，像他们有人行的，一天倒闭23000人。我记得淫乱是神最憎恶的一个罪，但是现在全世界都在犯，特别法国，从总统开始，总统做好榜样哦。有没有看见这个消息啊？他是总统开始，领导在前面。OK， 淫乱的事，全国都有，而且光明正大，从总统开始。圣经里面说什么？那个时候有人犯奸淫淫乱，他们英文是 immorality，sexual immorality。Commit sexual immorality， 全世界很普遍现在，但是呢，要倒闭要灭亡，也不要试探主，像他们有人试探的被蛇所灭。你们也不要发怨言，像他们发怨的被灭命天使灭掉死掉了。你们遭遇他们遭遇这些事，都要作为警戒，以并且死在经上，警戒我们这末世的人，非常清楚。为什么这些恶事会发生？为什么神要把他们打到地狱去？为什么叫他们倒闭在沙漠上？就叫我们今天警告全世界，不要犯这些罪。你犯这些罪，这就是你的结局，这就是你的下场，那你选择了。今天呢，感谢主的恩典，神是爱是什么意思？结论了，我相信神是爱，因为神是昨日今日以后永远一样不变的。神永远是爱，神做那些也是爱。可能呢，你可以说他爱我不爱你，你可以这样说，但你不能说神不是爱。对我来说，神是爱。OK， 愿神赐福保守各位，感谢神，一起好。